好，再来哈，经过米干的加持，阿文写真预购千本，真的成为千本文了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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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空队有逼我，空队有逼我，空队有逼我当恋人，空队有逼我，空队有逼我，空队有逼我当恋人，空队有逼我，空队有逼我，空队有逼我当恋人，欢迎写真题。公司没有逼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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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公司没有逼我。我主持人就这几个，因为他们又很忙，我必须要捏造他们的一个企划，所以我就想一个第一。加上那时候班姐很鼓励我说：“哎呦，就做 DJ 啦。”这发出来有没有什么心路历程？对，完全接水逆是不是？我的展话单曲难产，怎样是水逆是不是？什么东西都 delay 给一点。我觉得整个企划下来真的是个奇幻旅程。一开始募资就莫名其妙会到120万，然后演唱会也很成功，然后我们还红到国外去，然后最后单曲的时候，结果单曲还上排行。演唱会当天真的太谢谢每一位工作人员，我也没办法再多说什么，因为毕竟我也就是写真集也都拍了。从今年开始，我就是命运那么如此的坎坷，就是我做了这个企划之后呢，然后还要看到蟑螂飞起来，我跟你讲，